北京时间10月5日 ，NBA 季前赛，骑士主场93-109负于老鹰。骑士首发控卫德里克·罗斯出场15分钟，3投2中4罚3中，得到7分和3次助攻。今年夏天，罗斯和骑士签了一份老将底薪，他非常渴望能重新证明自己。毕竟受伤之前的罗斯是史上最年轻的常规赛 MVP， 攻击能力非常出色。随着罗斯逐渐恢复健康，他的速度和爆发力又渐渐回来了。今天比赛第一节还剩9分51秒，罗斯就在进攻端造成巴泽莫尔的犯规，2罚1中。过了1分多钟，罗斯再次形成杀伤，这次吃到犯规的是戴德蒙，而罗斯2罚全中。第一节还剩7分51秒，罗斯接 JR 的助攻突破得分，这是他加盟骑士之后的首个运动战得分。第二节进行到还剩2分47秒，罗斯又接勒夫的助攻突破得分。今天罗斯一共只打了15分钟，3投2中4罚3中，得到7分和3次助攻，而且2次得分都是依靠他最擅长的突破。罗森。